中信國際電信公布2024年業績，於2024年錄得總收入95.73億港元，股東應佔溢利為9.10億港元，每股基本盈利為24.6港仙。截至2024年末，澳門電信在澳門移動市場的佔有率提升至53.3%，持續穩居首位。5G 用戶數量近76萬，滲透率達98.4%。2024年7月，澳門電信推出 5.5G 網絡商用服務，使澳門成為全球首批 5.5G 商用城市之一，並與粵港澳大灣區內主流領先電信運營商積極開通 5G 獨立組網模式 5GSA 漫遊服務，促進粵港澳三地高質量通訊服務互聯互通。中信國際電信主席羅西成先生表示，中信國際電信將強化全球業務佈局，主動把握海外市場機遇，聚焦拓展一帶一路、沿線國家、金磚國家等海外國家或區域，借助中信集團要出國、走中信、來中國、走中信的品牌影響力，致力成為企業走出去和引進來的首選數字化合作夥伴，賦能千行百業全球化發展。